是郝明儒律师。我自己觉得司法就是在处理人跟人之间的问题。那坦白说来啊，其实每一样功课都是，其实它处理都是人跟人的问题。所以司法改革应该就是在一个法律的一个架构底下，就是说国家具有司法权的这样一个架构底下，我们怎么让人民或是国民可以真正的当成是一个主体的哈，那在碰到司法问题的时候，他应该怎么被对待，或者说国家应该去怎么去对待他？我觉得司法改革应该是在处理这样的问题。司法改革哈，当然是重要的事情哈，司改会一直很认真的在做司法改革这个议题。那司改中办也是这个努力的一环哈，那很开心就是说，因为自己身为台中人。自己是觉得司改会愿意来中部来设点哦，来把这个司改的议题能够在中部的更加的这个生根嘛，我觉得是一件很好的事情。司法是个很重要的一个必须要全民去关注的一个领域，但是一般人可能因为时间，可能因为这个专业的关系，比较没有办法在这个司改议题上面能够长久的去关注。那司改会在这块上面，它从成立到现在已经花了很多的这个精力来处理这个方面的问题啊。我的感想就是说，司改会真的需要全民的支持啊，需要这个更多的不管是各方面包括是人员的训练也好，或者说这个专案的进行，能够有这个人力跟物力方面的一个资源啊，能够让这个司改工作能够继续的做下去，这是很重要的。司法不受信赖的这个部分那当然它的成因有很多。那人民对司法制度跟法律内容的不了解，这可能是原因之一。另外一方面来讲，台湾自从民主化到现在也不过大概20-30年，那台湾要真正成为一个现代化的国家，在各方面的大力的工作，其实还需要很长一段时间。那人民对司法的信赖也是这样。那人民不可能是这个单方面没有条件去信赖司法，司法在各方面也要能够让人民有信赖的基础。怎么去创造这个信赖的基础，不管是从这个制度的建立，那内部的这个就是说司法从业人员自己的一个反省跟这个提升，还有再加上就是外部的监督，我想都是很重要。就加油，就是大家都努力在做，那也希望能够够让就是这个怎么样，就是那个火花不要熄掉，那能够继续的这个加油和努力。